一集，約瑟夫和羅曼寫給媽媽的詩。那天早上，當陽光輕輕地照射在房子的百葉窗上時，爸爸向約瑟夫和羅曼娜宣布了一項非常特殊的任務。星期天是母親節，如果你為媽媽寫一首詩會怎麼樣？一首詩，就像我們在學校學到的一樣嗎？約瑟夫皺着眉頭問道。是的，但這次你要發明它，爸爸笑着解釋道。一首詩就像一首沒有音樂的歌曲，這些詞必須押韻並能表達你的感受。羅曼娜對這個想法感到興奮不已，她拍了拍手。我的意思是，媽媽是世界上最善良的人。這是一個好的開始，爸爸同意了。但你必須找到押韻的和優美的詞語。孩子們坐在客廳的桌子旁，面前放着一張白紙。約瑟夫拿起鉛筆思考着。我們可以這樣開頭：媽媽，你真可愛，得，像雜麼？羅曼尼一邊想着，一邊把腿擺到椅子下面。像巧克力蛋糕嗎？他建議道。是的，但是不押韻，約瑟夫回答道。然後他就和其他人一樣甜美，就像一個溫暖的擁抱。羅曼娜自豪地說道。是的，媽媽，你就像一個溫暖的擁抱一樣柔軟。約瑟夫一邊寫一邊重複道。現在我們需要另一句話。他們互相看着對方，尋找靈感。爸爸建議他們到外面花園散步，看看你周圍，大自然充滿詩意。花園裡，鳥兒的鳴叫，樹葉間的風聲和花兒的香味給了他們靈感。你讓我們的日子閃閃發光，就像太陽升起一樣。約瑟夫觀察着天空說道。你驅散一切悲傷，就像風吹拂樹葉一樣。羅曼補充道。太棒了！爸爸驚呼道。繼續努力吧。他們受到鼓舞，回到屋內繼續工作。經過幾次嘗試以及對有趣韻律的幾次歡笑之後，他們的詩終於完成了。但他們想走得更遠。約瑟夫這時有了個主意。如果我們也裝飾一下房子，給別人一個驚喜怎麼樣？是的，我們可以用心形和花朵製作花環。羅曼娜熱情高漲。在爸爸的幫助下，他們用彩色紙剪出一面漂亮的橫幅，上面用大字寫道：母親節快樂。他們還把自己的畫作掛在上，並在早餐桌上擺放花瓣。那很完美。羅曼欣賞他們的作品說道。星期天早上，媽媽醒來時聞到了爸爸精心準備的早餐的香味。當他來到廚房時，約瑟夫和羅曼尼笑容滿面地歡迎了他，並給他畫了一幅畫。母親節快樂！他們異口同聲地說。謝謝大家，我的愛人。他回答道，並擁抱了他們。等一下，這還不是全部。約瑟夫接過他們的床單說道。他們站在他面前，開始朗誦他們的詩，把所有的情感都融入到詩句中。媽媽聽着他們說，很感動。眼睛裡閃爍着自豪的光芒。媽媽，你就像一個溫暖的擁抱一樣柔軟。你讓我們的日子熠熠生輝，如同太陽初升。你驅散一切憂愁，如同風吹拂樹葉。在你燦爛的笑容中，我們發現了最美的陽光。最後，媽媽溫柔地親吻了他們。這是我收到的最好的禮物，謝謝我的寶物。爸爸向他們眨了眨眼。
你的任務成功了。約瑟夫和羅曼娜對自己感到非常自豪，他們懂得了語言是一份珍貴的禮物，一首用心寫成的詩歌價值連城。下午，他們決定再寫一首詩，這次是寫給他們的祖母，以延續這一美麗的傳統。他們隨後明白，詩歌是表達愛情的絕佳方式，可以讓特殊時刻變得更加神奇。